真听不见，你喊的啥呀？听不见吧？听不见，我这隔音太好了。能听见吗？不是啥也没听见。我真是，我再来一个，听不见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我和我开塞露。不是你笑啥呀？啊，没，我听见了。我这个血痒痒，脚痒痒，听不见，啥也听不见。是吧？我再说一个。再试一个。我昨天擦屁股把指抠破了，然后我又借您的毛巾擦了手。你用谁毛巾？我没说擦手，你说没说擦手啊。